禀王爷。讲。连夫人刚刚派人禀告，赵公子他伤了。放心，本王还撑得住。王爷，王爷，咱们节哀。赵公子自小懂事，他若泉下有知，他也不希望王爷伤了身子。知道了，去把顾思年。把齐良母叫进来。是。三哥，拔剑吧。左公子，王府派人请您。王爷得知赵公子伤了，怕是不好了。这，老五，你也为人父，难道不能体会丧子之痛？你也为人子，父亲病危，难道你不想再见他最后一面吗？王爷有令，请信公子。三哥迟迟不到，是不是还不知道消息啊？每位公子都是长史处的人，亲自到公子邸接送的。此等大事，谁敢耽搁呀？三哥代行祭祖，自然是与我们不同，偶尔懈怠一点。也是可以理解的嘛。烦顾大人回了父亲，免得父亲苦等，延误了病情啊。谁敢延误父亲的病情？信公子请。父亲怎么样了？四哥，张二已经死了，父亲竟然还是只传老三面剑，难不成还要传诀给他？
这一战终究是躲不过了。知道本王为什么要单单把你给召进来吗？儿子不知。给你幅字画，送你六个字儿，去看看。忍一时，享百日。有时间就看看，别忘了本王今日所跟你所说的一番话。你可以把它挂在你清康殿的书房内。在曲梁四十年，原本寄厚望于老二，可惜世子在位几十年，他所作所为并未达到本王的期望。儿子确实有才能，但心机太深，所想的都是一己之私，不可托付。没有你，老三。父亲，本王观察你多时，情义也有，能力有，手腕也有，魄力也有，所以这个安王爵位由你来做，才能做得安稳。本王的遗志也只有你才可以传承。父亲，你选我并不是因为昭儿，你觉得本王会以几十年的心血江山来给你读这个吗？父亲，何连熙，儿子在。本王要你对天发誓，从现在开始，本王所说的话不能泄露给第二个人。苍天在上，贺连信必严守秘密，如为誓言。落青年，拿落青年来发誓。如为誓言，贺连信与落青莲此生不得相守，一个人孤独而终。郡上的臣子
贺将军，你到曲梁之后务必心无旁骛，不遗余力壮大曲梁。君上，臣哪都不去，丞相竟然挟持君上选调忠臣，那臣就算是拼了这条命也要留在君上身边保护君上。大幕已是丞相的天下，唯有远离才有生机。我一时忍辱不要紧，待你富可敌国，兵强马壮之日，必能杀回都城，铲除奸佞。君上，君上，丞相的人追过来了，快走，绝不能让丞相的人知道我们在密会，否则大计难成。记住，曲梁的壮大便是大幕的希望，十年、二十年、三十年，我日日在这里等你回来，此乃我贴身之物，希望此玉佩能一直陪在你身边。君上，再不走就要被发现了。走，快走。君上，君上万万保重，待臣归来为君一战。父亲这几十年殚精竭虑壮大曲梁，原来是为了重返京城，秦王救驾。可惜本王在曲梁风生水起，但丞相在京城之壮大也是一日千里，本王根本没有打败他的能力。四十年了，四十年，四十年了，纸上也已过了半百，但不知道他还可以等待多少时间。君上全弱，当年连玉佩这种贴身之物都无法保存，想想他这些年他是如何忍辱负重。本王的身体本王知道，大限已快到，父亲，本王无法再辅佐君上，本王要你来西郡，父亲，达成宏愿，便靠你了。各位公子，王爷召大家都进去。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本王身子不济了，以后无法再领军务。等本王替你们择了一位印主，从今而后你们必得好生扶持，不得生出儿孙。儿子，
谨遵父亲之命。我走后，有三子贺连心袭安王爵位。儿子必全力全力扶持宗主。眷恋，可是昭儿，父亲，昭儿，禀王爷，昭儿。贺云硕弘时，他一生明辨是非，选贤任能，在他的治理下，曲梁政治清明，百姓富庶，蛮荒之地变为安居之城。他对曲梁、对大漠的一片赤诚，终将留在这片土地上，激励贺家子孙不断前行。
连怕的人都没了。新主袭爵，严控内城，7日内，驻官员非传令，不得擅自入城。